天走了8600多步，挣了66块钱。我今天走了13000步，挣了135。我今天走了19000步，朋友圈排名第1，挣了150块钱。哎，我今天走了3万步了，我能挣多少钱呢？手机拿来，我给你看看。哇，你今天走路居然赚了180！这是什么呀？我怎么能赚这么多呀？这个是全民健走，走路就能赚钱。你走的每一步都能兑换成金币，金币可以作为现金直接提现到支付宝当零花钱呢。老铁们，反正每天都得走路，不用全民健走，岂不是亏大了？白给的钱你还不要啊？赶紧点击视频下方安装一个吧。睡觉赚钱，打开趣头条 APP， 找到睡觉赚金币。晚上睡觉前小手一点，开始计时。早上起床的时候点击醒来，就可以根据你的睡觉时间来给你发红包啦。而且只要1块钱就可以提现哦。快看，我昨天晚上睡了8个小时，赚了有68块钱呢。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赶快和我一起下载趣头条吧。白送你2000块你都不要，白送你2000块你都不要！总裁，你不要这样啊！我最后一次强调，我们红有免费小说，轻轻松松看小说就能赚金币，金币可以直接兑换成现金，直接提现到微信或支付宝。上面小说不光是免费的，而且类型还应有尽有，像玄幻、穿越、言情、灵异、豪门总裁等等，你想看的红有免费小说全都有。我再强调一次，只有通过本视频下载，才能直接领现金红包。如果你领不到，你来找我。没错，通过本视频下方链接下载这款软件，就能领取现金红包了。你赶快试试吧。睡觉的时候手机放旁边的好处。你平时是不是直接就躺床上睡觉了呢？今天我就教你如何睡觉赚钱。睡觉前打开趣头条，开启睡觉领红包功能，然后我们就开始睡觉吧。趣头条到账。哇，这么多钱！怎么样？如果你们也想体验睡觉就能领红包，那就马上下载趣头条，开启睡觉赚钱功能吧。蕾蕾，下班了，一起坐地铁回家呀？现在谁还坐地铁了？都走路赚钱了。那你看，我昨天还赚了45呢。别逗了，走路还能赚钱？当然了，你只需要下载一个全民健走就可以。平时你把手机放兜里，走路就能赚钱，1元就能提现的，轻轻松松赚出1天的零花钱。那这钱不跟白给的一样吗？有这么好的事儿，你怎么不早点告诉我呀？现在知道也不迟啊。那你快告诉我怎么下载，我也要走路赚钱。可简单啦，点击屏幕下方链接就可以啦。来跟我们一起走路赚钱吧！来算一算，你一天走路能赚多少钱？走2000步，在转步上兑换1块钱；走5000步，在转步上兑换4块钱；走8000步，在转步上兑换7块钱；走10000步，在转步上兑换10块钱。下载并打开转步，轻松走路，步数就能兑换成金币，金币直接兑换成现金，新人满0.3元就能提现，直接提现到微信，不绑卡，不实名，你快点击下方链接下载吧。老板，这个多少钱呀？4块5，少下这个就行。老板，这个还能再便宜点吗？出门在外，大家都不容易，吃饭你也不要那么对付。好，你也用下这个。我怎么有这么多钱了？我给你下载了一个番茄小说，随便看看书就能赚钱。这么厉害？对啊，轻松看书就能赚钱，每天看个几十章，最近都能赚70、80了。邀请好友还能再赚29，而且这里所有的小说都免费，不用担心会花1分钱。出门在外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现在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能下载番茄小说，看书赚钱了。正在用华为手机看这条视频的人注意了，现在发布一条重大通知：凡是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下载开心运动的用户，就可以领大额新人红包，奖励可以直接提现到微信，还可以享受每天走走路就赚钱的福利。活动仅限在本视频下载的华为用户。
我们不为别的，只为支持国货。错过再等3年，对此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还不赶快下载领取红包！来算一算，你一天走路能赚多少钱？1000步能兑换1块钱，3000步能兑换3块钱，5000步能兑换5块钱，8000步能兑换8块钱，10000步能兑换10块钱。现在只要下载钻步，签到就能领现金红包，走路就能获得金币，金币能直接兑换成现金，提现到账特别快，而且还有手机大转盘，动动手指点一点就能抽 P40手机，现金天天赚，红包天天领，赶紧来下载吧！才能赚几毛钱的，打着喝水赚钱、走路赚钱的软件都是骗人的，而真的赚钱软件呢，新人登录就送8元红包见面礼，看视频就能领金币，金币直接兑换成现金，2毛钱就能提现到支付宝，最快3分钟就到账。你就吹吧你，现在哪还有那么好赚钱软件？问得好，现在真能领红包的只有火山极速版，你看我都赚这么多了。哎，它真有红包啊！赶紧点击视频下方链接下载吧。各位记者朋友们，你们好。听说你们是走多少步就给多少钱？是的，我们不像别的软件，辛辛苦苦走了几万步，甚至不能提现。我们全民健走是走多少就给多少，让你的步数不再浪费。那你们提现方便吗？不会有什么套路吧？我们全民健走无需任何等待，满5毛就能提现，不需要银行卡，直接提现到支付宝。这么好的软件下载不收费吗？现在看到这条视频的朋友都可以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免费下载，不要指望你的死工资了，赶快下载全民健走，走路赚钱吧！老板结账。老板，结账。不好意思啊，看小说太入迷了。看小说？现在都听小说了，谁还看小说呀？听小说？现在听小说啊还充会员，还是算了吧。你用番茄小说呀，上面100万小说免费看，热门小说都可以听的，而且呀，听小说还能赚钱。你看，我都赚了70多了。哎，这个番茄小说在哪儿下载啊？点击视频下方就可以啦。刷视频1小时才到账1毛钱，大家也是否被这种赚钱的 APP 所欺骗过呢？市面上那么多赚钱 APP， 究竟哪款好用呢？今天我就给大家来测一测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他们分别赚了多少钱。1毛钱，还是1毛钱，8块钱哎！就是这个趣头条，每天看看视频就可以赚钱，美女搞笑等什么类型的都有，反正每天都要玩手机，不如玩点能赚钱的。你们也快行动起来吧，点击下面的链接下载，赚得更多哦。美女，这个瓶子还要吗？哦，给您。啊，谢谢啊。还有这些也都好，给您。谢谢。大爷，您这一天能挣多少钱啊？哎，没多少钱，买点菜。大爷，你手机给我。啊。我啊，帮你下了一个全民健走，以后啊，你走走路就能挣钱。走路能挣钱？对呀，这可比你捡瓶子赚钱多了。您试试。收到红包8元。哎，真的能挣钱了。这是一个走路就能挣钱的 APP， 走得越多赚得越多，满5角就能提现，点击下方链接就能下载啦。什么又没零花钱了？没关系，现在下载趣头条，在家也能赚到零花钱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种全新的赚钱方式——睡觉赚钱。打开趣头条 APP， 找到睡觉赚金币，晚上睡觉前小手1点开始计时，早上起床的时候点击醒来，就可以根据你的睡觉时间来给你发红包啦，而且只要1块钱就可以提现哦。快看，我昨天晚上睡了8个小时，赚了有68块钱呢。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赶快和我一起下载趣头条吧。对方的提现金额是多少？100元。我们改到1块钱就可以提现。老板，我们趣头条的用户现在只需要观看视频30秒到60秒就可以领取现金红包，那可是现金红包啊！就是要现金红包才对得起我们的用户。老板，好了，通知下去，从今天开始，凡是下载我们趣头条的新用户，连续阅读7天，再额外赠送5000金币。是。
福利我已经给各位老铁准备好了，下载链接就放在屏幕下方，想赚钱就下载趣头条。就是这款 APP， 看视频就能赚钱。打开趣头条，每次观看30到60秒就能获得现金红包。新用户连续阅读7天，额外赠送5000金币，满1元就可以微信提现。还犹豫什么？快和我一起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下载趣头条赚钱吧！每天我走2000步，提现了23块。每天我走3400步，提现到账了35块钱。每天我走7000步，提现呢60元。我用全民健走1个星期了，现在每天都能提现几十块钱呢。现在每天的饭钱就靠它。这是一款走路就能赚钱的 APP， 走得越多赚得越多。每天签到做任务就可以获得提现券，最低5毛钱就能提现哦。